家人们好，嗯，家人们今天哎，在成都哈，然后这边有一个成都一个做空间的朋友哈，我们来采访他几个问题哈。哪个好？啊，你好，哪个好？理解哈，哎，理解。哪个好？就是我想问一下哈，就是优质大龄剩男跟嗯，嗯，优质大龄剩女，谁更容易脱单？显而易见肯定是优质男生呀，优质男的哈，优啊，质女的为什么不好找呢？因为他自己本身条件相对来说就是比较优越了。他可能要求，因为女生都不强嘛，可能他也要求男生的各方面条件好。但是你刚刚也提到是大龄女生，如果相同的男生的情况下，如果是大龄男生的话，他肯定条件好的情况下，他肯定选择的是年轻漂亮的女孩。成都的婚恋市场，男的嗯，多还是女的多？事实也是女的多，男的少，女的多，但是是比优例质大女的概是多。多少？按照正常比例来讲的话，现在，找对象的这些比嗯。例，男女比例是多少？差不多要5:1了，就五个女五的，个女的一个男一个生，男的，对，嗯，听到没有哈？就绝对真实哈，绝对真实，这个嗯，是而且做我很了保八守，年，八年的一个衡量。然后我再问你一个问题哈。就是上门嗯，有没有市场？像我这样的，上门女婿吗？对对，不是没有市场，只要你能够足够的提供到女方的一些，比如说情绪价值也好，或者是你说的。外形也算是一种情绪价值吧，包括你的学历高一点，其实上门女婿，但是有一点三观很重要，三观一定要正，人品好，基本上是符合，关键是你愿不愿意上门我愿意啊，我怎啊，么不愿意？条件呢？对吧？只要他条件比我好，我就嗯，愿意。那希望我能帮到你吧，可以，嗯，那你帮我介绍几个人知可道，以呀、啊，那都是你请的知道。不过你来成都我请。可以可以。